哈喽小朋友们，我是马同学。要问这两年里国内诞生了多少会唱跳的演员，你应该要数一数。但是要问有哪个演员是演戏的里面中二历史最出名，有中二历史的里面最会打乒乓球的，打乒乓球的里面最喜欢唱跳的，那就他了。请记住我任国超。这个仔啊，只要火一遍，青春语录就会被扒一遍，他的丰富到遍布各行各业的从业故事就又会被流传一遍。但是我们发现大家好像越是扒透了他的中二过去，越是喜欢他。好喜欢来，今天的挺腾人物专题，咱们就从另外一个维度上打开任嘉伦。其实这性格才是真难得。回顾起任嘉伦这些年塑造过的人物啊，或者是看似温润无害，实际上心思缜密的，或者是狠厉内敛、情绪内化的。丢的是什么？我也很想知道。偶尔来个眼神开车，就能搞得全网尖叫的那种。再到最近在播的《秋蝉》里，那也是非常的端庄严肃 ，A 气宝宝。但后来大家发现，这全都是假的。可能我爸打完了我，我心里不爽，然后回屋自己瞎唱唱。我爸老打我，我爸老打我，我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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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我。真实的他一点也不严肃冷酷，虽然说话慢慢吞吞，话却贼多。我之前是，如果晚上喝水喝太多，我的右眼就会肿。之前呢，我这个眼睛频繁的肿，我就以为我是水喝多了。但是最近我又真的摸不到这个规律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下眼睛会肿。所以现在真是我整天早晨起来都会想想，反正我总是会想到前天晚上做什么事情。哎呀，做人家直播嘉宾的时候，从不会尴尬冷场，脑回路清奇，综艺效果时常爆炸。火锅里面有什么？有土豆，有土豆片，有海带，有海带丝，有牛肉，有牛肉卷，有羊肉，有羊肉卷。而且他的中二历史还贼多，前几个月《锦衣之下》大火，热心观众把他的中二过去挖到底儿掉，他的各种曾用名也分别出了道，比如本名任国超，英文名 Tony Prince Leader Allen， 以及日语汉化名任耀西。耀西啊，是这样，以前我们在一个组合，本来要去日本发展的，我们起了各种名字，然后那个老板就说日文里面耀西是耀西是好的意思，所以我们就音译就叫了耀西。对此他的还击是清楚讲出每个名字的由来，并且劝诫大家不要分流，把热度留给嘉伦。后来他那些充满着青春气息的语录又被粉丝们编撰成册，起名国超文集，从此广为流传。抬起头看天空，像你的躲微笑。但对于这个事儿，他也从来没有选择删除，好像也不太抗拒被提起。按理说能养成这样开朗幽默又坦诚的性格，一定是从小快快乐乐万事顺顺利利吧。 No 回顾完咱们国超过去几十年的人生履历，你发现那叫一个起起伏伏跌跌荡荡。现在看起来很中二好笑的国超文集，其实全是他的追梦血泪史。小国超被父亲送去学乒乓球，进了山东队，从此过上了别人放学他训练，别人睡觉他学习的生活。后来16岁，他的体育生涯因为腰伤结束。First blood。于是他找到了新的目标，跳舞。当时不打乒乓球之后，好像终于可以有自己的生活了哈。当时有看到 Rain 跳舞的视频，假装自己好像跳得很屌，把门一关，在那个屋里对着镜子一顿跳。他一边在机场做地勤，还成为了业务骨干。晚上他摇身一变，成为了右手写文集、左手练舞的少年。终于在参加了大大小小的比赛之后，他被韩国经纪公司选中，成为了练习生。现在任嘉伦偶尔还会骄傲地说起这段经历呢。在做演员之前，我也是一直在海外做练习生，所以我对于男团的舞是熟到不能再熟。但是在当时的结果却是韩团出道，竞争残酷，他的歌手梦也结束了。 Double kill。 当时任嘉伦25岁，他决定回国拍戏。我也征求了身边很多朋友各方的意见，然后大家都觉得在那个当下可能演戏是一个更好的选择。非科班出身，不会演戏，被导演骂咋办？那就把自己能够做好的做到最好。背熟台词，从完全脱本对戏开始。有一场戏12.9页纸，走一遍戏都要25分钟，我提前背了半个月。导演就说，先不管嘉伦演的怎么样，他这份努力大家给他鼓鼓掌。你以为那时的任嘉伦终于等到峰回路转，但结果就是公司倒闭了。但咱国超是谁？咱国超放弃过吗？我不会放弃。就这么等啊等，终于到了2017年，任嘉伦因为《大唐荣耀》的播出而大火，一时间李处成为了大家心中的白月光。你看他等到了，他即将抓住这个机会了，他决定公布恋情。
当时和公布恋情一起而来的就是一批靠巨吸来的女友粉，也噼里啪啦的洗掉了。Enemy Rampage。但他也没有执着于流量之路，依旧是安安静静的努力，老老实实的拍戏。2017年一年，他拍了三部戏，压了两部都没播，他继续闷头拍戏。终于到了2019年年末，《锦衣之下》爆火，他等到了更多的认可和关注，也有了去完成未完成的梦想的能力。现在回过头，你再看他的人生经历，再对比他的性格，你会发现好像不太合理，却又有迹可循。因为不断受挫，所以他尤其的会自我排解，时刻开朗，又能够兼顾到别人的感受，显得格外的真诚。朋友播新剧帮忙转发，朋友出新歌帮忙转发，他的微博文案都能写到五行打底，总是在转发区显得格外瞩目。他格外的坦诚，从来不怕失败和嘲笑，所以就算过去粗糙的作品被拿出来公开丑行，他也不会回避。我听过一首歌叫《扯》。他好像从不怕展露自己的野心和梦想，在更多的人关注到他的时候，他把微博置顶换上了一年前自己的第一首单曲。他更愿意把自己热爱跳舞、热爱音乐的样子展露出来，在大家的注视下不断的进步。爆红之后，我们为啥又说起任嘉伦呢？因为现在回过头仔细想一下，我们真的很少能见到他这样性格的艺人。他知道自己要做什么，还总是能够把他勇敢地告诉大家。他的身上兼具着不服输的韧劲和豁达，看似矛盾但又能自洽。他可以有很多种身份，很多种样子，也让更多的人开始相信人生真的可以有无限种可能。